大家好，欢迎到 SyS Mandarin 来。我们今天会再学一句中文，这一句是第63句。这句话是林清玄说的。林清玄是台湾知名作家，他生于1953年，去世于2019年1月，所以就是刚刚去世。好，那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林清玄的这一句话。好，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我要不断地与太阳赛跑，不断地穿过泥泞的路，看着远处的光明。好，我再读一遍。我要不断地与太阳赛跑，不断地穿过泥泞的路，看着远处的光明。好，那现在我就来说一下每一个字的意思。我就是 means I， 要 means will， 不断就是 continuously， 不停不断，这个时间不断地往前走。我要不断地与就是和，我与你就是我和你，这个与有一点点正式，与 is a little bit formal。 太阳就是 the sun， 太阳很大很亮，太阳赛跑 to race， 赛跑就是跑步，比赛跑步，那么看谁跑得快，比赛。那赛跑的时候我们都会跑得很快，比如我们常说龟兔赛跑，龟就是 turtle， 兔就是 rabbit， 龟兔赛跑。 A rabbit and a turtle have a race。 不断的还是 continuously，不断地穿过就是 to pass。 比如说我们可以说穿过这个树林就是 pass this forest。 穿过泥泞就是 muddy， 泥 literally means mud。 比如说我们可以说这个路上有泥， There is mud on the road， 泥泞 muddy， 泥泞的路就是 road， 不断地穿过泥泞的路。好，那现在我们来看最后这一部分。看着远处的光明，看着就是 lookingSeeing, the progressive tense， 就是一个 verb plus 着。比如说我可以说听着音乐，我听着音乐， I'm listening to the music。 看着电影，他看着电影， He's watching movie。 看着远处就是 a faraway place， 远处 in a distance。 的光明就是 light， 远处的光明 light in the distance。 好，那现在我们就再复习一遍今天的这一句话。我要不断地与太阳赛跑，不断地穿过泥泞的路，看着远处的光明。 I will continuously race with the sun, continuously pass through the muddy road, looking at the light in the distance. 我要不断地与太阳赛跑，这个也是和时间有关系。那时间不断地往前走，虽然是这样，
林清玄还是与太阳赛跑，意思就是说很珍惜时间，珍惜就是 to value， 好，珍惜时间。好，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一句话，希望大家喜欢。好，谢谢，我们明天再见。